程式码在执行的过程中呢，大部分的状况都是经过设计后的通例，有一些不相符但是可以预期的部分呢，可以进行一些例外处理。因此，我们可以采用这个例外处理机制来去作为预防，或者是我们把它称为是防呆的部分。在这之外呢，就是属于不在预期范围内的意外了。我们的讲法通常就是不出意外的话就要出意外了。这在不可控的意外状况呢，我们也可以去采用这个例外处理机制来去防止这个问题的发生。那因为这个例外处理机制它并不是万灵丹当这不可控的问题发生的时候呢，应该认真去排解问题的起因，并安排我们这个解决机制。例外处理机制呢，使用的就是这个 try is safe 这个关键字。例外处理里面呢，包含2个区段，一个是受到关照的程式码区段，在这个程式码区段里面发生任何状况都会被视为可以有所谓的例外状况的发生。当这个例外状况发生的时候，它的例外处理机制就会立即进到对应的程式码区段里面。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概念架构。在这里面呢，我们会使用 try 这个 try 的关键字，这个关键字后面呢要使用这个冒号的收关符号。这个收关符号的后面就会有一个受到例外关照的程式码区段。你需要去做例外状况的这个程式码区段都是写在这个里面。接下来在这个后面，在这个区段的后面呢，我们会使用 is safe 这个关键字。is safe 的关键字后面也是要使用冒号的去做收关。当有任何例外状况发生的时候，它就会对应到 is safe 的这个程式码区段里面。所以在这里面呢，我们就必须也是要写上我们这个例外状况发生时的程式码区段。好，那这个地方呢，我们就实际上来看一下这个案例。这个案例呢，要做的就是整数除以0在正常情况下，整数是不可以除以0的。除以0的话，通常不出意外的话，就要出意外了啦。好，所以在这个地方呢，首先我们先设计一个 result 变数并且就直接先把文字写上，叫做尚未有计算结果。那它的计算结果呢，我们就要让这个100这个数字除以0。它的计算结果通常就会出事，通常就会出事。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就用这个 try is safe 的方式呢，再让它去计算一次。那如果在这里面它有发生任何意外的话，我们就在这个 is safe 里面让它把这个结果把它输出出来。然后最后呢，我们就是把它这个计算结果再重新的再输出一次。好，那我们就直接在电脑上面进行操作。接着呢，我们在这个档案总管里面就来新增一份新的文件叫 exe3.py。好，那因为我们这里要做的呢，就是将我们某一个整数除以0。那所以呢，这个计算完的结果我们也需要把它印出来。所以我们首先先设计一个 result result， 这个 result 里面我们先写一段文字叫做尚未有计算结果。如果它有计算结果的话，它应该就会把我们内容把它替换过去。这里呢就 result 100除以任何数啦只要不要是除以0，基本上它应该都会有这个计算结果我们先把这个结果把它印出来。好，然后执行一下。好，这时候呢100除以1基本上得到100.0这地方没什么问题。那如果我们让它除以0的时候这个时候通常就会发生意外。那它在执行过程中，它通常都会提示跟我们讲说它不可以为0它不可以为0，这个地方基本上就已经发现了。好，那如果说在我们操作过程中，因为通常我们不会大拉拉就把0写在上去了，写在上面因为它有可能会是某个变数，这个变数在操作的过程，它突然就变成0了突然就变成0，什么时候变成0不知道。好，那如果说为了要去应对这个问题，通常我们就可以使用这个 try is safe 的方式。好，所以呢，首先我们就把这个 try 的部分先把它安排出来，在这里面呢，就是要写上我们这个要受关照的程式码。好，然后如果说它发生问题的话，我们就把这个 is safe 把它补上去。在这里面呢，我们就印出来就印一段文字说这个计算上发生问题，发生例外行为。这个计算任务没有完成。好，先做到这样子。好，这样子呢，就是说，如果说我们收到关照这段程式码，如果有发生问题的话，它就会进到 is safe 的部分。那进到 is safe 是不是就停起来？没有它就当做这件事情就真的没有完成，就没有完成，它的程式码就会继续往下走。它继续往下走，所以我们来执行一下。好，所以呢，第一个，它程式码现在就没有停起来，为什么？因为这时候它在这个 try is safe 里面，它就已经发现这里有问题，所以它做了什么事情？它就把这段文字印出来发生例外行为，计算任务没有完成。
接下来呢，它程式码会继续走，往下它就会把 result 也印出来。所以这个 result 它是什么东西？这个 result 呢，就是我们一开始所设定进去的这个文字内容哦，就是尚未有计算结果啊。如果说它有顺利计算啊，它有顺利计算的话，它基本上它就可以把这个内容给印出来。好，这个地方我把它回复为1，好，再执行一下。好，所以这个时候呢，它就有顺利的把这个100给印出来。为什么它也能把100给印出来？因为它在 try is say 这个地方呢。result 没发生意外有发生意外的话，就会进到 is say 里面的这个程式码区段。如果没有的话它就会它就会把这个内容实际上就直接把它印出来。好，我们再回到讲义来看一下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有关提供错误讯息的部分。虽然说在刚才程式码发生问题的部分呢，我们可以使用这个 try is say 的方式来先去做阻挡，可它阻挡真正的问题到底是什么？其实我们现在并不知道。所以我们可以透过这个提供错误讯息的方式，让设计师甚至让使用者可以去了解他实际上面对的问题到底是什么。所以在这个地方呢，我们的调整是把这个 is say 的部分再去加上这个 is station， 并且把 is station 呢重新命名为1然后再把这1的内容把它印出来。好，那我们实际上直接去改我们刚才的那一段程式码。这个地方呢，我们就直接来调整我们这个 try is say 的部分在这个 is say 的后面呢，我们再把它增加我们这个 is station然后呢，把这个 is station 的这个名称呢，这个关键字再把它命名为1就是说它所有有关这个跟 try is say 上面发生的问题，全部都会浓缩在这个1身上。好，所以呢，我们现在试着把这个1的内容把它印出来。好，我们用格式化内容在前面打上一个 F， 这里打错误讯息。好，这样子呢，它就可以把这个1的内容把它印出来。来，我们执行一下。现在呢，我们是计算100除以1基本上它没有什么问题。好，我们现在把它改成100除以0让它发生一些意外。好，执行。好，这个时候呢，它就会发生错误。这个时候它就会有错误讯息。这时候错误讯息是，如果我们没有使用 try is say 的情况下呢，它会直接把我们程式码中断。如果说你是使用我们这个程式码编辑器的话，它就会给你提示一个这个错误讯息在你的这个界面上面。如果说你是在执行过程中呢，去执行这段程式码的话，它就有可能就会直接当掉如果你不希望你的程式当掉的话，通常我们就可以使用这个 try is say， 把你需要受到关照的这个程式码区段把它保护起来。好，因为它保护起来之后，其实并不会知道说实际上它面对的问题到底是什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使用这个 is station 的方式，把它的错误讯息给印出来。好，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知道它真正的问题就是说它不可以为0它不可以为0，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怎样去调整这个地方不要让它出现0基本上它这一段程式码就可以正常的去做执行了好，我们再回到我们讲义上继续往下看。接下来我们看一个比较特别叫做抛出例外。一般来讲，我们希望我们这个程式码可以正常执行通常我们是不希望它会有意外发生所以通常我们是用这个 try is say 的方式来把我某一段程式码把它保护起来。那什么是抛出例外？抛出例外呢，它是说当我们有一段程式码还没有完成，可是呢，我们这个因为某些因素所以我们必须要先去离开，先去做其他事情。可是如果去离开做其他事情之后，我们就有可能会把这一段还没有完成程式码放着，然后就忘记了。然后当我们程式码在执行的过程中，因为我们程式码还没有完成所以它也不会发生任何问题，然后甚至你这回头要去找，你不容易找得到它。所以呢，通常我们可以在还没有完成的程式码区段里面去加入一个叫抛出例外，然后来告诉我们说，我们有一段程式码还没有完成来去避免说事后找不到这段还没有完成程式码到底在什么样的地方。那我们怎么样来去做这件事情？怎么样来去做这个抛出例外？通常呢，我们就使用这个 raise 这个 is station 的方式，只要你在程式码去加上这一段，基本上你就可以手动去抛出例外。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案例这个案例呢，基本上就是我们去定义一个叫做 to do function就是我们打算去做某件事情。然后呢，因为这个我们这段程式也还没有完成，所以我们必须在里面先去规划一个 raise is station 的方式，跟他讲说我们现在目前还没有完成设计我们就会打算在近期内完成。接下来呢，我们有可能会在我们的入口函数去放了某一些方法，其中一个方法就是叫做这个 to do function。然后当它执行进去的时候，它应该就会抛出意外，就会发生出这个例外行为。好，来我们直接进到我们程式码看一下接下来呢，我们就来新增一份文件叫做 es14.py。在这个案例里面我们要让它去做一个某些事情例如说我们现在定一个叫做 to do function。
好，那这个function呢，它原本呢应该是可能要去做一些这个运算或者是它要去印出一些内容。好，那可是我们可能还没有完成，这里可能还没有完成还没有完成，先不管它好，然后呢，我们再去定一个入口函数这个入口函数呢，当然它就会去呼叫我们这个 to do function让它去做某些事情。好，然后最后呢，我们会在我们这个程式码最后端把我们的入口函数给它摆上去。所以当它去执行行8的时候，它就会进到我们的行5去做 to do function，然后看到这个 to do function 就到我们行1去执行这个 print。那因为我们这个还没有做完那这个还没做完，如果没有去放这个 raise 我们这个 is station 的话就很容易忘记回头去把这段程式码给完成。好，所以呢，通常会建议我们把这个 raise 把我们这个 is station 把它放上去好，然后呢，当然我们也是一样可以去提供一些错误讯息例如说我们这个程式码内容尚未完成。好，这样我们就可以知道这里它本身会出了一个错误来，我们执行一下。如果它是在执行过程中如果你有补上这个抛出例外的部分呢，那它通常就会很容易，它就可以停在这个地方，并且跟你讲你的程式码的内容尚未完成。好，当然如果说你需要它在执行的过程中呢去避免这个错误避免这个错误的话，那你可以在你的这个方法的前后补上什么东西？补上我们的 try is say。好，这地方我们就可以把我们错误内容给印出来。我们就打逗号，然后呢，这个地方你就可以把里面的内容给印出来如果你要印它内容的话记得你在这个 is say 后面呢要补上你的 is station， 然后让它命名为1把它命名为1这个时候呢，它会发生什么事情？当我们执行的时候，这个地方它一定会抛出例外的错误讯息错误讯息在这个地方。好，那因为我们使用 try is say把它给保护下来，所以它程式可以继续执行它不会直接当掉。可是呢，它可以在这个地方帮我把错误讯息给印出来。我们来执行一下好，这个时候这里我们看到一个 hello， 这个 hello 它确实有去执行这个 to do function。好，当它印完这一行内容的时候我们程式码还没完成因为某些事情必须中断它这边的这个任务所以呢我们就加一个这个 raise， 然后 is station， 跟他讲说我现在这边程式码还没完成。那因为它这里会抛出例外的这个错误讯息所以呢它会产生在什么地方？通常它只要看到它就会停起来，除非怎么样？除非我们用 try is say 把它保护起来。那它保护起来之后呢，基本上它程式码不会停起来，它会继续往下执行。那如果说我们想要去了解它实际上到底出了什么样的问题，我们就可以使用这个 is station， 然后21并且把这个1的内容把它印出来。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在我们的画面上去看到它有把我们把错误讯息给印出来。好，这个呢就是有关这个例外处理的这个运用以及抛出例外的这个使用方式。好，这个单元呢我们就先讲到这个地方。